跟老师说一下，我们大概几点出发呢？对对对，行，我先打个电话吧。啊，行。您好，您的电话已停机。嗯，你把分不住，你把号告诉我吧，来分不住，老弟，来，你把号输进来吧，来，136，你绝了吧，怎么混的，好歹也是个有头有脸的人物了，怪不得这两天就是电话比较少，原来是停机了，打不进来。哎，喂，是刘老师吗？我是徐子彤，啊，老师，啊，对，然后那个我们现在要从那个吉首出发去您家里了。哦，好，啊，好的，然后我们已经迫不及待要品尝您的大餐了。让我们打个招呼啊。好，好的，老师。行，一会儿见，老师。那一会儿见，老师。哎呀，我们就找水果店买点水果啊。我把这个发给乔玉啊。为什么发给他？我在跟他聊天，来看一下我们生活不行吗？可以。你为什么又在跟他聊天？你们好怪。你是不是多少有点多管闲事了啊？啊。走吧，走。刘老师家在哪儿啊？我给老师打个电话啊。喂，喂，刘老师啊。哎，哎，我们到你这个位置了，但不知道具体的地方了。好，我下来接你们。行，好的，谢谢老师。那我们就在停车场这儿等你吧。好嘞，我下来接你们啊。应该在那边。是吗？应该是。哎，刘老师来，欢迎。太帅了，这一身好年薪。好，跟我好去家里。 好，行。来，这有拖鞋。好的，换了拖鞋了。女生穿这个小的。好。哎，你好啊。师娘好。师娘好。好，谢。来，进来坐吧。师娘真年轻。啊。